身份证没身份证啊？身份证没身份证啊？身份证名字。身份证号码。身份证号码。什么事啊？去派出所再说。凭什么呀？就凭我跟申警察。就我一会不见，带人走是吗？是啊，还要怎么样啊？没有什么证据。现在不是逮捕你，好吧？是传唤。为什么传唤我？让你去派出所，好吧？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凭什么派出所会找你来这什么？我现在就需要。现在我可以不告诉你的。呸！那我为什么要跟你们走？那我们这几个人，你说能不能让人能走？我问你。那你们这就是非法闯入民宅了。我这不叫非法的，我是合法的。那你们有什么证据？我看一下。我要什么证据？你们是哪里的？啊？沙井派出所的，我是沙井派出所的，经完整核查你看看，没问题啊。 为什么要强迫我？我又没犯法。在网上搞什么了？我网上搞什么了？这是我的警官证。在网上发表什么了？我发什么了？没发什么呀？没发什么？回去了解，好吧？我为什么要走？下来回去。等等，配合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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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什么意思？配不配合？我问你。 其实没有人家，快让你配合一下，好不好？好好的走，沿着走。你自己好好的走，自己走，沿着走。快点，不自己走，架你回去。什么情况嘛？配合一下，回话，回派出所调查。咋吧？我们一没犯法，为什么要让你出去？这个东西不是这网上鼓捣什么？你自己心里不清楚吗？你们这么多人藏了我一个女孩子家，让他出去。不用跟他理论了，不配合架他出去。你们这么多人藏了我一个女孩子家，这算什么回事啊？ 走走走走，给一。什么意思啊？喂，保安，你看这是什么情况呀？哈，这一点安全感都没有。身份证没身份证啊？叫什么名字？身份证号码。桂香。身份证号码。没错，找的就是你。 出去了，跟我们去派出所，找警员室。这么晚干嘛？什么事啊？去派出所再说。凭什么呀？就凭我跟申警察。就我一会不见，带人走是吗？是啊，还要怎么样啊？没有什么证据。现在不是逮捕你，好吧？是传唤。为什么传唤我？让你去派出所，好吧？传唤是我凭什么？身份证、派出所会找你来这什么？我现在就需要。 配合一下，回话，回派出所调查。咋吧？我们一没犯法，为什么要让你出去？现在不是逮捕你，好吧？是传唤。为什么传唤我？让你去派出所，好吧？传唤是我凭什么？身份证、派出所会找你来这什么？我现在就需要。 什么情况嘛？配合一下，回话，回派出所调查。咋吧？我们一没犯法，为什么？有没有犯法？不是你说了算。这个东西不是。在网上鼓捣什么？自己心里不清楚吗？你们这么多人藏了我一个女孩子家，这算什么回事啊？走走走走走，给一。什么意思啊？喂，保安，你看这是什么情况呀？